各位这大家平安。平安。嘿，真歹势吼，因为需要这个 PPT 吼，所以我就提个下骹对有关的遐只较歹势。不过希望大家今日拢有诚好的资料吼。我是台南市学院新学的3年的同学吼，我叫做张学弟。真欢喜有即边的机会，会当来到遮，要代表台南市学院的董事会教授先大家请安。真欢喜有即边的机会吼。我拄好请入来到即马安尼，伫规个过程伫咱教会内底安尼聚会吼，我感觉非常的好。咱教会吼是一个共同互上帝呼召的即个选民吼，毋是即个教会建筑物吼。虽然教会建筑物非常的水，毋过可能咱的教会的人为拄带敬拜领诗的遮个青少年，甲咱的兄姐，甲咱的即个上年团的遮个中群吼，我感咱教会非常的健全吼，非常的好吼。我期待上帝咱即个教会有更较大的作为吼，今日我用上帝的手即个题目来甲咱分享吼，分享即个上帝的手伫咱的生命中会当带出啥物足大的即个快乐，帮助咱伫咱的生命当活了更较好安尼吼。伫即个未开始讲的之前吼，我嘛是来先做一个报告吼，就是台南市学院伫即个设立学校有135天的即个时间伫即个过程内底吼，咱看到上帝的手伫即个男士内底咧做吼。阮咧上课的时阵吼，即个上课老师咧强调一个足趣味的问题，就是讲，伫当时吼，台湾日本政府未来统治的时阵吼，其实是台南市学院已经有存在吼。即个我感觉即个故事我感觉足趣味的吼。我相信讲，我相信伫遮尔久的过程内底，台南市学院会当伫学校内，伫即个台湾内底会当做诚更较侪培养，较侪传福音的勇士伫遮吼。我希望讲各位兄弟会当继续关心甲带导，会使讲主你家己若有负担，还是讲你的囡仔有负担，想要互伊成做一个传福音的勇士的时阵吼，会当诚欢喜，会当鼓励咱的囝儿吼来台南市学院做就。今日圣经节，耶和华对摩西讲：耶和华的手检视地嘛，当你要看，我的话对你应验安无吼。咱知影伫咱的即句话是出自咱的圣经的民数记。民数记其实无介好读吼。咱若伫个看圣经的时阵吼，我之前伫教会咧实习的时阵，我拢鼓励囡仔家己我的保会内底，我咧带青少年时，我拢鼓励阮教会囡仔讲。你要看，你要真做一个基督徒，我鼓励恁爱甲规个圣经看完，规头看到尾，要哪看？旧约一天旧约3章，新约1章安尼，一冬会当甲看好完。真正有足侪囡仔足少年的，国中、高中未大学的，因拢一冬会当看一本圣经。我感觉非常的真正得到足大的鼓励。是安怎？我感觉因介好吼。对即个圣经甲信仰一个渴望，但是侪人是安怎？因看创世纪，看做侪故事足欢喜的，然后看到出埃及，有个人怎伫埃及内底无法度出来，有个人会足认真看出埃及，因为出埃及嘛是做侪故事的。咱今日看民数记，民数记嘛无介好看，啥拢无介好看，因为咱看到一个故事，咱想即个故事到底对咱有啥物意义？民数记的故事就是要看伫即个出埃及了后，伫即个旷野的故事，所以咱要为即个民数记即个背景来讲吼，咱爱先来看一个就是为创世纪尾后的故事，约瑟成做即个埃及的宰相的时阵，迦南遍地饥荒，然后约瑟甲因所有因爸爸雅各即叫做以色列。就甲因遮规个家族来迁徙去埃及，伫埃及慢慢长大，因的人本来入去的人的时阵，全部是70个尔。
但是一直到有毋捌约束即个宰相的即个法老，成做即个埃及的统治者，然后因就讲以色列人哪会较侪，因比咱较强，人也比咱较侪，安尼要安怎？所以开始讲，安尼要咱来苦楚伊，咱即摆要起一寡工程，安尼互伊做路咧，互伊无法度来食比咱较勇安尼，无咱这国家是有危险的。而即个时阵，因的苦情互上帝听到，所以上帝就差派摩西来甲迄个中因的即个百姓中间，甲因带出来。因全部出去的人有偌济？因出去的人，就敢若即个查甫人有60万的人。经过几代了后，上帝祝福伊，后因住伫个埃及的歌珊地然后因规个出埃及安尼。个人非常的多，因到旷野的时阵，咱来依照伊即个故事的进行，伫圣经内底即个故事的观点来看，因去到旷野的第一件代志，上帝就开始叫摩西来点算因所有的人。所以民数记一开始的时阵，咱会有困难，就是咱来算对一个支派几个人，对一个支派几个人，加总共几个人安尼。这就是民数记伊第一章咧写。民数记伊即个英语的翻译叫做 Numbers， 伊的意思就是咧数字的意思。伫个即个伊原文的意思，一本册就叫做数目的数。咱知影咱爱知影讲，是安怎伫圣经内底来藏即个故事，即个点算因数的即个目的是啥物？敢有较有大意义？咱咧看圣经的时阵，咱用讲无对着圣经是咧甲咱讲啥物？咱就爱问讲，到底上帝是要以色列百姓创啥物？咱会要甲算因数？咱爱知影讲，民数记咧写遮侪故事。咱知影有一个足有名的故事，就是即个上帝差派12个人去到迦南地去看勘察遐个所在。即个故事，历史因就爱伫个旷野游浪40天。即个故事到底对咱来讲，对以色列来讲有啥物帮助？有啥物意思？上帝毋是糊涂的上帝是有计划的，然后是清楚的，伊有伊的目的，伊对咱每一个人所做的代志，拢有一定的。启示，所以咱有发现出埃及记甲民数记即两个中间，咱开始去想讲，上帝伫出埃及记的时阵，对以色列百姓的态度有啥物物件无共款？本来上帝伫出埃及记的时阵，甲以色列百姓当做是一个囡仔共款，甲因带，叫恁爱创啥，叫恁爱创啥但是我会替恁备办。因伫迄内做足侪代志，以色列百姓敢若拢毋免做，拢是啥物人咧做？摩西甲亚伦咧做。然后因伫遐得到一个灾难，10个灾难，然后以色列百姓来出来安尼。但是伫民数记的时阵，咱看到，因的确实敢若无啥共款。上帝开始要看以色列百姓的表现。因咧甲因的关系本来像一个爸爸对囡仔，即摆即个囡仔开始大汉啊，伊对囡仔即个关系敢若无啥共款啊。上帝毋尔是一个讲，我要叫你做啥，我要帮你做啥的上帝，伊要看你对伊的反应是啥物。你看因上帝嘛，对以色列百姓其实是有一寡要求的。总共来看。我看迄个民数记，我发现上帝要以色列百姓学习2件代志，足简单的2件代志。第一件代志，伊为着即以色列百姓爱因家己为着家己的行为来负责。是安怎爱安尼讲？咱讲即个故事，因伫迄个所在开40天看迄个地迦南地，然后。因无愿意要遵照上帝的意思，上帝讲恁爱入去，因讲袂使，遐个人亲像啥？亲像大汉人，阮亲像草莓，阮无法度入去，阮若入去就变成因的食物啊。因会惊，因无要听上帝的话。上帝讲恁爱为恁家己的决定来负责任。咱有当时啊嘛是安尼，咱诚做上帝的囝儿的时阵，咱足好诶，咱伫迄个圣神
带领之下，咱有足侪礼物通得着。有足侪人甲你讲上帝福音，你出门要甲人讲见证，即个也是基督徒，迄个其实基督徒，之前拢毋知影你是基督徒，咱基督徒拢用变较侪。然后连面有即个即个特会咱参加，连面有即个牧师会替咱祝福呢，足欢喜的。但是当有一天咱大汉，咱开始要去到拄着即个困难，咱等于咱家己的环境的时阵，咱咧上班，即个同事讲咱即摆来摸鱼一下，咱来去啉一下下午茶，较慢入去无要紧。即件代志做互凊彩就好，头家袂遐尔啊，即个无遐尔啊在意安尼。但是你开始咧想讲，但是牧师伫咧台顶咧讲，圣经伫咧甲我讲袂使安尼。迄个时阵，你着爱甲家己一个有足大一个冲突，你爱想办法，讲我爱为着我家己即个行为来负责任，着亲像即个母亲共款，伊对即个囡仔细汉的时阵，教，你着爱做啥，你着爱做啥，爱保护伊。但是当即个囡仔渐渐大汉，伊爱为着伊的行为来负责任，伊开始伊爱怎做毋着代志的时阵，伊可能爱对学校来负责任，伊爱对社会来负责任。共款即个意思，咱嘛是共款是安尼。第二，上帝爱以色列百姓成做军队。啥物是军队？咱看想着军队，咱就想着两个足基本的一个两个基本的一个要求。第一个就是约束家己，第二个就是有纪律。咱也无法度约束家己，一个军队出去会亲像啥物？亲像一个步兵共款，无法度控制。无法度有效率，要甲人相战，无法度相战尔。咱面对咱的生活嘛是共款，咱要安怎对咱的性命有帮助？咱要逐工看圣经，要甲一本圣经看完，用一冬的时间，咱必须爱透早较早起来。咱为着透早要较早起来，咱暗时爱较早困的，咱爱透早起来看圣经，爱祈祷。咱日子就是要安尼做。咱食饭爱正常，身体才会好。你讲我想要安怎？我即摆的身材愈来愈有福气，我想要互伊变较苗条的，我要安怎？我要离食物去伫头前时，我要祈祷讲，上帝你互这食物的卡路里全部拢落去，安尼我食了会开。敢是安尼？毋是，上帝讲伊要爱互咱安怎？诚做军队，咱爱约束家己，食物件，咱爱减少食，咱爱有正常的生活，咱爱有运动，这是上帝要安怎做的。共款，伊点数因遮以色列百姓的人数的目的，其中一个就是要安怎？要因诚做一个军队。因本来是奴才，因本来可能无啥物物件通食，因足瘦的，因足高大的。但是上帝讲，今仔日你就是我的军队，你是勇的，你是有气力的。因来批判好家己讲，我就是要诚做军队，然后因就会当诚做军队。咱伫少年的性命嘛是爱共款是安尼。伫即两个观点，咱伫即两个观点以下，咱来看今日即个圣经章，即个故事，咱就会较清楚。是安怎？即个故事是安尼进展，是安怎会发生即个代志？咱基督徒特别有个人伊会讲，信基督教敢会较好？我若信基督教，是毋是安怎？我的灾难会无去？侪人咧算命，算讲我的命无好，我需要改命、改运，还是要离开即个苦痛。其实咱基督教、基督信仰并毋是安尼吼。咱基督的信仰就是要上帝要互咱开咱，耶稣替咱死啊，留保护，互咱开咱，要赢过即个世间。阿免。所以咱安怎？咱爱学习要安怎借着上帝开咱来面对困难。特别是一个成熟的基督徒，一个成熟的灵命，咱要安怎来看一件代志？通常，咱要看一个人有够灵命、有够成熟无？上帝要用一个，让互咱拄着啥物代志？让互咱拄着困难甲试炼，像讲，咱细汉咧骑脚踏车，咱开始会晓骑啊。是落伫后壁，第一个来帮手，互咱去调整看觅，咱有法度家己会晓骑无？共款的意思讲面对困难嘛是安尼的意思。
咱今日读个圣经会进前，即个故事是安尼吼。以色列百姓伫咧旷野内底，人数点了啊，然后咧准备要烧战啊。但是因需要食物件，因需要饲饱，然后有个人伫内底，因就讲安怎？讲啊，当阮即马无肉通食，阮的腹肚非常的枵，阮足孤单的。摩西，你哪会甲阮带来甲遮？进前阮伫埃及地时阵，阁有鱼，阁有肉，阁毋免钱，阁有鸡啊，阁有水果，吼，阁有葱啊、蒜啊，遮物件遮好，你是安怎要甲阮带出来遮？你看，阮即马拢无物件通食，阮干那有玛纳通食尔。哦，咱若看圣经吼，你会讲知影玛纳是啥物物件？哦，伊圣经形容吼，玛纳亲像珍珠共款咯吼。食起来做食，会当煮，会当煎，会当烘安尼，真好吼。这互我想到一个笑话，有两个同学伫学校伫咧开讲，一个讲，我够可怜的，阮厝拢无足侪钱的，所以我拢无饭通食，足可怜的安尼。啊，另外一个同学吼，我嘛足可怜的。伊讲，啊，你哪会可怜？你穿啊遮好，恁兜遮好嘢。伊讲我够可怜的，讲啊我拢无饭通食，啊你到底是你一个可怜啥？伊讲我足可怜的，我嘛无饭通食。讲你哪有可能无饭通食？伊讲对，因为我拢食牛排，我拢无饭通食。哦，这个故事我想到迄个笑话吼。伊讲阮拢无肉通食，阮干那玛拉通食。哦，啊要安怎？哦，这是安怎咧讲？咱人拄着困难的时阵吼，一个无够成熟的基督徒，因会想的第一件代志是啥物代志？伊讲我无啥物物件。这是基督徒会想的代志。你要去上班，你要找工课，找无着工课，你转去。恁厝里人问讲，啊，你哪会去无找工课？我著找无啊，你哪找无工课？啊，因为我的经济著歹啊，头家著袂晓看人啊，吼，啊，著拢讲我家己著无钱通去买较好的穿搭。我都去有较好的表现安尼啊，拢讲我无，吼，这是人上重要的，上第一个会去做的代志。当台北要去台哥利亚的时阵，伊毋是甲所罗门讲，我无剑甲，我无足好的武器，伊第一个想着啥物？上帝有啥物？吼，这是足好的一个思考，吼。所以伫旷野时，咱会看到第一个部分，就是遮的以色列百姓，因看着家己迄个无的，甲迄个无的看做诚大，因为阮啥物拢无，阮虽然有足好的物件，但是我无看到足好的物件，我无看到上帝。哦，这是咱爱去思考的一件代志。因开始安怎？因开始伫家己的布棚外口开始咧吼讲，阮够可怜的，阮啥物物件拢无，即件代志。也互上帝真受气，然后摩西也真无欢喜。到底是啥物代志互上帝足受气的？因为贪欲的心吼，因为遐个人哦，因咧讲遐个即个懒散的人吼，因伫迄搭遐安怎看着家己无迄个部分，然后心起贪念，然后因安怎想要得到足侪肉通食，上帝足受气的。咱开始拄着困难的时阵，上重要的第一，咱会看到咱家己迄个部位看足侪；然后第二，咱会开始就爱抱怨的，咱开始苦毒家己讲，咱家己有够歹，咱开始咧讲拢是你害的，拢是伊害的，哦，咱开始会讲啥物人安怎，拢是别人安尼。我较早有一个同事，我较早伫咧即个电脑游戏公司咧上班，我咧画图，我咧画3D 迄个游戏要用的遐个图，啊，阮内底有一个企划的迄个，因个企划就是逐工咧想讲，我要计划啥物，然后就耍游戏，耍就开始游戏安尼。有一个同事伫我入的时阵，伊已经迄个公司做2年啊。然后我逐家甲伊讲话的时阵吼，伊就一直足爱讲，我的头家安怎，啊，啥拢阁无爱加薪，我就想要走的，我无爱伫遮，我看别间公司吼阁较好，是安怎？但是伫即个业界内底，阮迄间公司是台湾上大间的一间公司，
然后伊就一直咧想讲，哦，无像公司新诶，伊要较侪钱请我，想要过，伫即间公司拢无法度，我大概送什物物件出去，拢唔拍倒来，一直讲，然后上摆想我就看伊安怎，做侪时间咧耍游戏，伊讲我爱耍游戏吼，我较知影别人诶游戏安怎，我就感觉即个同事哪会安尼我是头家可能无爱用伊安尼吼，大概看到伊就是讲伊要安怎换头路，我伫公司6档诶时間。然后上帝呼召我，所以我就去教会做2档的讲师，然后来台湾其他读册受装备，然后伊到即摆还袂离开公司，但是伊逐工该开讲伊就是安怎，我足想要离职的安尼吼，足爱抱怨的吼。我讲即个代志，我毋是咧甲伊讲，我毋是咧批评伊安怎，我是咧甲伊讲，咱有定拄着困难的时阵。咱可能会有一个习惯，就是爱怎爱抱怨，爱苦毒，爱开始讲礼拜，然后拢看无上帝，拢看家己。我拢无啥物，我拢无啥物安尼。吼，咱爱知影，上帝希望咱长大，上帝无希望咱安尼。然后摩西足艰苦的，摩西安怎？伊走来找上帝，吼，这是足好的吼，对不对？摩西拄着困难，伊第一件代志想着啥？上帝，这是足好诶。伊讲上帝，你叫我来做遮个代志，所以我拄着困难，我来找你。但是摩西这个时阵显出伊足平凡诶一面，伊失去信心啊！伊甲上帝开始嘛咧甲上帝讲一寡无，伊感觉伊挡袂了诶代志。伊甲上帝安怎讲？伊讲你哪会当安尼苦读你的萝卜？你哪有我伫你的面前无得到稳定？你哪会用遮个百姓的胆来叫我歹呢？遮个百姓也毋是啥，也毋是我怀孕的，也毋是我生的啊！你哪会咧对待我？我要对生肉要来互遮个百姓食，敢讲我安怎？我爱甲抬遮个牛，抬遮个牛来互伊食吗？摩西开始对上帝安尼讲，然后伊安怎讲？伊讲无。你我伫你的面前，你伫稳定的话，你也看我有的话，你也听我的话，你将我抬死伫你的面前，免得互我看到我本身的苦情。摩西伊即摆安怎？伊讲一堆了，然后伊甲上帝讲：无，我无爱担即个担，你互我死啊！伊选择啥物？要逃避即个困难。这毋是一个成熟基督徒应该爱有的。咱应该爱有啥物？面对困难，对不对？你甲你边仔人讲，你爱面对困难。咱定定因为人的关系，失去信心是毋是？今日摩西安怎？伊看到上帝足厉害，伊分开红海，然后安怎？带以色列百姓，带60万的人出埃及，但是即摆因为伊遮个人，伊煞。摩西煞对上帝煞无信心去，但是即个上帝听伊的囝儿，听伊的罗卜，听摩西，伊无甲摩西讲，我即摆就互你死安尼伊无安尼讲伊安怎甲讲？伊讲安尼我替你想一个办法。伊讲我即摆你即摆爱找70个人来，为我的百姓，就咱以色列百姓，找70个人来。我明仔载即个时阵，我要安怎？我要降临。你的身上的灵，我也要降临入因的顶面，互因才做甲你做伙担遮百姓的担呢。安尼有好无？真好。上帝要替摩西找办法，要帮助伊担即个担。咱定定是安尼咱对即个代志拄着困难时阵咱嘛是共款。我当去教会做干事的时阵，我感觉我足无气力的，是安怎？我感觉哪会遐侪代志，我毋知教会有遮尔侪代志爱做嘛？去教会来，礼拜要做啥？礼拜二要做啥？礼拜三要做啥？然后我阁是即个青少年团契的即个辅导，青少年团契迄个时阵，阮积极要甲青少年来组织互真做一个足好的一个团契，然后爱开出个时间伊联络替因做计划安尼。帮助你，但是工课够多，毋知影要安怎处理。
然后人手无够，搁爱拗手无，啊，搁爱拍手无安尼吼。啊，我就甲上帝祈祷讲，上帝拜托诶，你嘛找一个人来甲我斗相共诶，吼，啊，找一个教会即个长辈姊妹吼，兄弟吼，我搁歹势，啊，我毋知影，啊，无你互伊主动来找我安尼好无？啊，到尾吼，开趣味哦，伫青少年团体内底吼，啊，伊看我安尼咧做吼，伊就讲哦，伊拢叫我学之歌啦吼，讲学之歌你有够无用诶，啊，无安尼阮礼拜五下晡无课，啊，阮来帮助你安尼。所以吼，介趣味，我只要礼拜五下晡吼，下昼过昼了2点3点钟，我下迄个办公室就组织青少年，伊遐敢若是个团体安尼，连仔咧无用这无用遐帮我接电话，帮我拍电脑，帮我拗手报，吼，帮我印手报。感谢主，上帝差派同工来用工。伫教会嘛是共款。教会是上帝呼召组织的人，吼，人就是教会，毋是干那咧指即个教导的人，人就是教会，上帝要帮助你，伊用啥物帮助你？检查伊会当用生命，伫你的生命中来帮助你。但是上好，上帝嘛会用伊的手来帮助，用伊的同工，来帮助人，而且才咱看到一个诚实的基督徒。伊会伫个人的中间来找帮助，因为毋是讲伫人的中间，是上帝会藉着人伫迄个中间来帮助人，诚做是一个足好的一个帮助。所以即个时阵，上帝帮助摩西解决第一件代志啊，即个大的问题啊。但是佫有一件代志，上帝还袂教，伊讲上帝甲摩西讲，无要紧，肉的代志我会处理。但是摩西即个时阵信心无够大，伊虽然看着红海在分开安尼看着世界第一个即个啥，第一个即个水族馆里面看着水鱼啊，伫遐咧游安尼但是安怎？但是伊心内讲，你要我人遮多，你是要安怎互因食肉？敢讲遮个咱带出来遮个羊、遮个牛拢会互因食吗？安尼咱就无羊甲无牛安尼，安尼是要安怎？敢讲安怎？你敢是要甲海面所有的鱼拢组织过来？敢有够因食？你是要安怎处理？咱定定会想讲，我拄着困难啊，上帝，你兼有法度来处理即件代志。咱看后尾来喊，伊99岁生一个后生，100岁生一个后生。咱爱知影讲，伫90岁的时阵。伫进前的时阵，伊得到上帝应允你会生一个后生的时阵，伊一直等无，到尾伊的太太安怎讲？伊讲无，我来帮上帝一件代志，帮伊你得到一个后生安尼，是毋是安尼？咱会想讲，上帝你是毋是我都做，我帮你做安尼啦吼？咱定定讲，我要去做一寡代志，是要甲上帝同工的，还是要帮上帝做？即有两个无共款的态度，两个无共款的态度。所以，而且咱看着安怎？咱看着咱拄着困难时，咱心内有一个声，即个声就是安怎讲我有祈祷啊，但是上帝，你敢真正有法度来帮我做一件代志？你敢真正有法度叫人来帮助我？你敢真正有法度？有当时咱也看着咱的厝边厝里有一个无平安的代志，因。可能甲你分享，也是你看到因有一寡问题，也是因紧诶要去对拜拜。你足想要去甲因分享上帝福音，你要甲因分享讲，上帝足好诶，这代志应该拢无问题。但是你会想讲，但是我去甲讲，伊敢会相信？我去甲讲，伊敢会得到迄个真正我所要讲迄个，伊敢会知影？我通常拢会安尼想所以来讲咱莫去好啊。我要来读神学院之前，我一直咧想一件代志。我是读七档制的即个神学院的部分。7档我已经咧做工课啊。然后我读7档的时阵，我是无收入的。然后我已经娶某啊，我大汉的已经咧读国小啊。我安尼7档我要安怎过？上帝，你敢真正要叫我读神学院7档吗？还是我先
去进修一寡课程，家己读3档就好啊安尼。吼，你予我时间莫遐长，我看我的能力做会到的，好啊安尼吼。但是敢有可能是安尼？吼，去找伊的中间，上帝讲你着去安尼，我已经替你备办好啊。感谢主，所有的代志拢备办好啊，金钱也备办好啊，人员也备办好啊。我去遐看到足多，较早我读册时阵，做伙伫团契内底当工，迄是人伊咧造就，我感觉足好诶。我相信上帝有足好诶安排，我完全毋免烦恼。我厝边阮太太伊也足支持我诶，伊咧做工课，咧带囡仔，我就逐工为高雄通车去台南咧上课。人拢讲，你敢袂足忝呢？讲袂啊，我足欢喜诶。我逐工知影去甲恁拢透早起床，就去教堂做礼拜，参加早祷。我拢是安怎？我拢是去自强好典馆找恁去，享受一下半点钟，到台南安尼。我足享受诶，我足好诶呢。恁敢有安尼？恁应该是无吼。嘿，感谢主，上帝拢做会到。我阁有4档半时间伫学校，敢无都经过吗？我相信上帝的手对即个部分完全无啥物问题。所以当咱拄着困难时，咱内底迄个声咧甲咱讲，敢上帝有法度做到遮吗？咱爱讲有，我相信。所以上帝即个时阵提醒摩西讲：你看我的手检是对吗？今仔日你就要看到，我要对你所讲的话要应验啊！所以上帝讲，你相信你所祈祷的，你就会，我就会做会到。咱特别是咱即几工吼，看到日本的地动吼，看到即个情形非常的混乱吼，咱想讲，地球是上帝所创造的。上帝创造遮个物，伊的气力是非常的大个。咱经历遐个气力时，咱会知影讲上帝的手真正是非常的有能力的有气力的。所以伊是遮尔啊疼我的。咱若相信讲，伫个2000年前，伊的独生囝耶稣为着咱等于十字架，然后死去啊，然后搁活啊，咱敢真正相信？咱敢真正相信上耶稣搁活上天啊，把圣神甲咱伫地，互咱气力，伫咱即个生命内底去面对咱的困难。咱敢真正相信？咱来看到迄个上帝会当做遐个代志的时阵，佮想看上帝伫我生命，甲我应允会当我做面对遮个困难的代志的时阵，咱就爱想看卖啊，上帝的气力是较大安尼。所以经历上帝非常的重要，这毋是讲咱认真读圣经、祈祷遮拢无重要。阮是咧讲，咱若祈祷、读经以后，咱会得到遮个遮个经历，咱一定会得到遮个经历。这个经历上帝就变做一个足自然的代志啊。上重要的关键就是，咱若甲上帝有一个更较好的关系，上帝就会帮助咱更较成熟，伫生命中更较成熟。咱会拄着困难时，咱会更较勇敢来面对这个困难。咱若知影上帝意爱咱安怎去面对这个困难，借着祈祷，咱会当诚做代志。上帝讲，咱若伫祈祷内底。暗中为人祈祷的，上帝会报答，伫暗中报答咱。我进前得到上帝的带领的时候，我足欢喜的。我然后我足想要甲遮个经历甲我厝里人讲，我是第5代基督徒，但是阮自细伫即个主基督大汉，但是我两个阿兄，我的阿兄因较大汉了就离开教会，安尼然后我会想讲，教会足好诶，啥恁不爱教会？然后我就想要甲因分享讲，恁来教会是足好诶代志。但是当我要讲诶时阵，我会想讲，到底因有要相信无？还是因若知影我做欢喜，我去就好啊安尼吼。然后阮就安怎？我就伫教会内底有一个小组，阮伫迄个小组，我就甲阮即个小组讲，即摆是排祷诶时间。咱来替我的阿兄来祈祷，
祈祷上帝甲因带转来教会内底，互因得到足大诶帮助安尼。互因不管伫个事业顶悬、伫个感情顶悬、伫个家庭顶悬，拢得到祝福。今仔我家己参就介无信心吼，讲我自细汉看我哥哥大汉，伊个个性我拢清楚。啊，但是恁吼祈祷起来，我感觉起来恁祈祷做有信心诶是安怎？咱通常有一个习惯吼，讲你有问题无？有问题，我帮你祈祷，我相信上帝一定会帮助你，因为对我来讲，你的问题毋是问题，啊，对我来讲，我的问题才是问题，对毋对？哦，所以我有问题时阵，我安怎找别人伊认为无问题人来帮我祈祷，哦，做有气力的呢，哦，无偌久的时间，真正哦，我第二阿兄倒来教会，大汉阿兄倒来教会安尼，哦，我爸爸妈妈，阮伫家庭内底。迄个时阵，就有一个家庭聚会，逐礼拜拢有一个祈祷会安尼。我爸爸大概起来时阵吼，阮甲阮遮囡仔看看，啊，足欢喜的吼，看遮孙仔看看，足欢喜的。伊讲啥？伊讲吼，咱的家庭吼，会当去和好做伙伫遮聚会，这是一个心愿，真正是一个心愿。吼，咱爱付出代价的祈祷，咱就知影上帝要应允咱的，咱伊会报答咱的。上帝的手检视对吗？所以，咱爱家己爱透放一个吼信心的祈祷，讲上帝，我相信你一定会真做遮个代志，是大家我要祈祷代志，你一定会应允，因为这是你的心意的。你要分中大，你要稳面对困难，借着你的气力来帮助阮。吼，阮的家庭，我伫我的生活内底，有常常有看到足侪敢若欠缺的物件，敢若无够意的物件。伫我的即个学校读册的所在，我有看到像我同学因有一寡需要帮助，我来甲因做见证。阮有一个伫祈祷会内底吼，拄着一个足趣味的代志，有一对翁仔某因我足久的一个学妹吼，的哥哥吼介绍来阮教会迄个小组。今仔我就讲你结婚啊，我足少年的几档讲7档囡仔有大汉，伊讲无囡仔。哇，真诶吼，是安怎？你有啥物计划？你顶客主哟，无爱，无要即个生囡仔，搁毋是呢？就一直拢毋知安怎检查嘛无问题，就无度生囡仔，毋过因要拍拼呢。讲安尼哦，对阮来讲毋是问题，阮来替你祈祷吼。伊讲好，无问题来祈祷，恁相信上帝安怎？会正，阮嘛相信吼。虽然有一寡问题，毋过恁着祈祷就对吼。我做大声伫遐祈祷，伫遐唱歌学老师讲，主啊，你一定会赏赐因吼，即对翁仔某听你的吼，有囡仔安尼吼，足欢喜的。后礼拜因就过来吼，佮为着因祈祷，互因讲有一个囡仔安尼，佮后礼拜过来讲，有啊安尼吼。我讲哇，上帝！真正对别人来讲吼，你个问题拢是问题啊吼。所以吼，因的心安怎上帝，上帝的心你，这是咱伫咱即个时间，上帝要所要做的工作。吼，咱爱互知影讲，对我来讲，有困难，上帝替咱帮助，会甲咱帮助；对别人的困难，上帝会面要应伊会面要应上帝，然后困难就得到解决。咱定定会有一寡负面的思想伫咱内底，吼，亲像即个图共款吼，这是一个鸟鼠吼，啊，这是只狗仔，咱会看到咱咧无的物件，吼，咱无能拄着遮尔大的即个困难，咱会惊，吼，是毋是敢是安尼？咱会去上帝手里后壁咧，甲咱帮助，吼，咱无啥物是困难，我有一个经历吼，介特别吼，我想也是甲咱分享，伫祈祷中吼，伫祈祷内底做一个见证。我有一遍带是去教会一个囡仔，迄个囡仔的性命真艰苦，伊的爸母无伫身躯边，已经过身去啊。伊自做细汉的时阵，伊就送互别人养饲。伊即摆伊读到高中伊伫即所养饲的即个家庭内底，伊的哥哥姐姐吼，拢比伊较大汉，有当时会欺负伊安尼，吼是个查某囡仔。伊甲因饲的母亲吼做伙大，到尾因母亲因为精神
精神的问题，感觉失速过身去，伊剩伊一个人足艰苦的。然后我伫迄个教会内底甲伊做伙，将近有1冬的时间，甲伊讲，伊真正嘛是一个理性者。然后伊来看，来看圣经，来接受上帝话语的时，伊就对着做大的帮助。然后伊伫即个处理妈妈即个律师以后伊就上台咧做感谢，伊感谢遮个教会兄弟帮助伊。然后伊就讲若毋是我即摆遐尼敬拜上帝，若是1年前的我，可能我已经计划即个时间，我可能对妈妈做伙去但是咱咧知影即个公主与王子即个结婚了，即个无一定真正拢是一辈子拢是幸福快乐的伊伫后壁这个时间，伊家己一个人爱面对工作的压力，面对伊这关系的压力，伊爱面对足侪代志的挑战包括伊的收入甲伊的生活的即个经济。然后伊有一遍我看伊聚会时阵，伊面色拢改歹，我就想讲伊到底发生啥物代志？甲讲伊拢讲无问题。然后教会长老执事有关心遮囡仔的牧者拢走来甲我讲，你要甲伊讲无我看即内底拄好你甲我甲伊沟通伊的个性怪怪，我但是拢爱鼓励讲，叫伊着爱莫想歹看伊做什问题，阮着当帮助伊。我甲讲，伊拢叫怎会慌神，拢毋知伊咧创啥，就坐伫教堂内底。我还甲讲伊嘛无啥要插我，我就想伊拢讲无问题，但是我感觉伊无啥共款。然后有一遍阮出去外口佚佗，就是教会规个野外礼拜出去佚佗，我发现哇，即个囡仔的情形比我想象的更较严重啊！我本来毋是，我想讲伊讲无问题，应该是性灵伊无问题，无问题。但是安怎？我发现并毋是安尼所以我开始足烦恼的我开车，伊坐我后壁，我要载伊转，我要甲讲啥伊拢足负责要甲我讲的，伊拢讲无问题，足欢喜。但是迄个灵内底，你会感觉做毋对的，我足艰苦的，我足烦恼，伊安怎？伊会想袂开，然后走去做无好的代志安尼。我过工礼拜一去校的时阵，第一件代志安怎？我甲家己关伫咧阮校有一个祈祷室我就甲家己关伫咧祈祷室内底，开始伫遐祈祷。我讲主啊，你即个囡仔是你所爱的，你是家己捡伊转来，你帮助伊，你呼召伊的，你要用伊的，所以你安怎？你爱帮助伊，你爱互伊即个问题拢透放，所有的捆绑拢莫伫伊的生命中间，一直祈祷，一直祈祷，一直祈祷。祈祷我一路使，我甲上帝讲，上帝即个囡仔是你所爱的安尼到尾向有一个平安纸寄来我内底，我讲主啊，你应允伊要得到平安啊，我感谢你，我伫遐做一个感谢，然后就去校长早倒上课。然后我礼拜六去教会的时阵，看，敢若无介大的改变，但是我甲上帝讲，上帝，你甲我讲无问题，就是无问题啊。所以我过一礼拜去时，伊就主动甲我讲，伊讲伊发生啥物代志，然后伊就挣扎足大，伊足想要去精神科看病但是伊足烦恼，伊会甲伊的妈妈共款，所以伊叫毋敢去。我来甲讲你绝对无问题，然后你毋免去看精神科，因为我有了解伊啦所以我会当安尼甲讲啦我了解伊，上帝足听你，我有帮你祈祷甲伊讲一寡辅导伊的心，互伊开发，到尾伊真正就规安尼行出来啊！即摆伫教会内底做足好的事工。我要甲咱讲的是安怎？讲咱遇到困难的时阵，咱有问题的时阵，咱甲代志交托互上帝，咱得到应允甲帮助的时阵，第一件代志咱就是爱安怎抓牢上帝的话，讲上帝，我知影你的手绝对做会到，所以我就完全的相信你一定会做到。所以咱会感谢伫遐做一个回应。所以咱定定伫即个信仰内底，咱爱了解。上帝的手毋是短，伊一定会应验伊所对咱所讲。特别咱爱摕咱的信心伫上帝的面前。圣经写讲，失算也无信，上帝就袂欢喜。上帝袂欢喜所以咱有信，咱有信心伫上帝的面前，搁爱较信
伊会应允报赏即个信伊的人。所以咱徛伫上帝面前来祈祷时，第一，咱要相信上帝，然后咱要相信咱所祈祷的上帝拢会互咱，安尼上帝做欢喜，所以上帝会互咱做做的，阿免。所以吼伫即搭遮咱甲各位兄弟做伙鼓励甲分享啦吼即个最后即个摩西伫旷野遮个代志，上帝有应允伊，上帝甚至有找足多的即个安全带，或者以色列百姓遮，然后上帝都惊心吼伫即个过程内底。上重要是，咱嘛爱知影讲，咱有信心伫即搭遮，上帝会解决咱的代志，上帝会帮助咱面对迄个困难，互咱才会为着家己的家己的即个行为责任，才会佫有纪律，佫有即个约束力的一个军队，为着上帝来做工。最后伫遮感谢教会有即个机会来我遮来分享对上帝的手伫咱的心内中安怎面对困难感谢各位兄弟请咱大家为着人情继续关心来到较方便。今日要感谢你，求你待在伫阮的中间，会当互阮大的开力来面对阮所面对的困难。而且困难中间，阮要寻求你，阮要寻求你的手，阮要寻求你的应允。伫阮即个过程内底，阮要经历你大的开力伫阮的生命中间。不管是阮伫咧工课顶，伫阮的家庭内底，伫阮的读册、学业、事业，另外阮拢要看到你大大的祝福伫阮的生命内底。阮献上阮所有的祈祷，安尼祈祷拢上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尊。多谢。